行了，哦，不行了，哦，天啊，不行了，哦，好累，站住啊，兄弟！剩下就是我自己喝掉50克，然后在奶油的部分的话，欸，我难得买到小奶油，奶油的话我们应该用到50，我应该会弄到50克啦，虽然他说大概就是45克左右，但我大概就切半再多一些。蜂蜜的话会用到20克。那这个食谱其实原本它是有加柠檬汁的，但柠檬汁我就没有要加进去了，柠檬汁我就先拿掉，所以我没有特别想要加柠檬汁。好，再来就是我们的低筋面粉的话120克。但是我应该会加到130啊，然后糖的话120克，蛋的话是使用四颗，然后今天还会加到是巧克力豆。这个奶油已经软到底为什么不硬一下啊？然后看到我就软。化开，奶油化开之舞。好了，我们奶油化开了。我们要等它。哎，看不到。还是看不到。啊，完全看不到。我没办法用那个角度给你看到。吓死我了！我想说刚怎么会有稀稀疏疏的声音？差点被攻击耶！煮面糊里面，就是让他们稍微拌匀一下，就稍微搅匀，让这一坨的面糊都已经先吃到我们刚刚那些奶油、牛奶还有蜂蜜。这个打不开是什么意思？打爆眼，哦，好累哦，偷用一下剪刀。
对吗？这不简单多了。哎，是有没有要流完的一天？就差不多是刚刚好在那个满出来的那一条线的边缘，大概装起来长这样。好了，现在就是哇！直接整只手插进面糊里面，眨眼。好啦，我等一下过个一分钟再来接你们，笑死，不知道大家会长怎样。Few moments later.好挤，好黑哦！还是我们要这样，发起来，就跟那个龙猫一样，龙猫它不是拿一个雨伞，然后在那边搓吗？搓。他的配乐也总是找那一位配，但我都记不得名字，我最记得就是宫崎骏，就真的是缺一不可，就是吉卜力真的是缺了谁都不行。吉卜力的迷因图嘛，也不是迷因图啦，就是大家会就是放一些生活中的东西进去。霍尔的移动城堡我很喜欢，一样一方面是霍尔真的长得很帅，那霍尔怎么可以长这么骚这么帅？哇！我的牙签掉到水槽了，我重播这片段三次。不要重播一些没营养的地方。我们的杯子蛋糕，他们有发到超过那个啦，超过那个距离。但是起码每个都有发起来，还算发得漂亮啦。啊，那颗哦，那颗就不知道怎么这么白啦，太阳晒那么久。不要让我尴尬哦，最好是不要让我尴尬哦。这是里面的模样，这对不到焦。我必须说，它太扎实了。它超级无敌扎实哎！我跟你说，这吃一个大概就饱了。那我觉得我们的烤的时间放这个挺不错的，因为它的底部最底部那边带一点焦，这个是我喜欢的。今天的配方如果有喜欢的话可以试试看，假设你不吃那么甜的，如果你要再吃甜一点的话，有可能那个巧克力那一个的会比较甜一点，但是我选的巧克力是苦甜巧克力啊，所以它就带来巧克力香，然后应该再搭我们的本身的蛋糕体会不错，应该会蛮好吃的。糖我应该会想拉到150，因为我们今天的话只加120克的糖，然后跟20克的蜂蜜，糖的话我觉得可以拉到150，可能会是我
比较符合我这个蚂蚁吃法了。好啦，然后做菜一直都是活的，没有人特别的说要怎么做会是正确的，反正就是自己做的开心最重要。好啦，再来给你们看一次我们的酱酱小姑娘杯子蛋糕成功，未来也都是礼拜三的7:30会准时开我们的小厨娘频道，如果喜欢这类型的直播的话，记得不要错过每周三的7:30。然后还没订阅，记得订阅，小铃铛记得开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大家拜拜，拜不拜不。